Hello， 大家好呀！今天想和大家来分享一下关于冰箱除味这件事情啊。我觉得我自己家的冰箱已经算很干净了，就是基本上东西都是分装过，然后密封保存这样子，但是还是很难免的会有一些气味。同时呢，冰箱里时间用久了还会存在有一些细菌啊什么这些问题。那么今天想和大家分享的呢，是我这么久以来用下来觉得冰箱除味的一些心得。首先我看到这个黑乎乎的东西，它是咖啡渣，它就代表着一类就是自制的冰箱除味的东西。还有很多办法，比如有些人是用小苏打，有些是用茶叶等等这个只是代表着这一类。那么还有一类呢，就是一个盒子，然后里面是黑色的那种木炭啊什么吸味的那个呢，我家已经有2年多没有在用了，因为我觉得那个东西效果不大。接着这2个呢，都是会产生臭氧的一个冰箱除味机，它们这个我已经用了很久的时间，好几年了。原先这个我也给大家推荐过，但是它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充一次电，但是它只能工作12个小时，而且还是低档位的，就是最低档位的太耗电了，一下子就要充很麻烦。后来就入了这个的话，它的优点就是它电池的容量非常的大，然后是我能够找到最大的了，目前市面上最大的了。然后价格的话呢，这个是要100多，这个是88，然后这个是不要钱。如果家里有定期出这种咖啡渣的话，我觉得也还可以，但是它会有一个问题。那么自制的不管是粉末状的也好，你那个茶叶也好，还是咖啡渣也好，其实我觉得首先效果我们先不说，它只有一个除味的功能，没有说杀菌啊什么的功能。同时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感受，咖啡渣放在冰箱里久了之后，冰箱里其他的东西都会有咖啡渣的味道。我以前没有发现，但自从有一次我在冰箱里放了一壶水，后来拿出来，我的水可能没有完全的密封，但也是密封的，但是后面喝水就是有一股咖啡的气味，我觉得好奇怪。再后来我就发现冰箱里很多东西拿出来，你只要闻一下都会有这个气味，我就觉得很不舒服，所以我渐渐就不用这个咖啡渣了。虽然很多人都说它好用，但是我发现了这个问题之后，我自己觉得我就不是很喜欢了。然后这2个呢用下来的效果是非常好的，就是去味道的功能是很好的，用完之后冰箱基本上就不会有异味了。而且这个东西它是有2档，这样子蓝灯闪烁交替的，它就是日常档就冰箱里就没有什么太重的气味，你就开这档就足够了。如果说冰箱里有很重的气味的话，就要记得再开它的第2档，就能够深层的除味。然后这一款我用久了之后呢，会发现有个问题，你看到了吗？这个缝隙里面它有点生锈了，所以我现在渐渐的有点不敢用了。但是它的问题就是说续航能力太弱了我时常充电帧数比较像这个充一次电2个小时吧，然后你放进冰箱可以用1个月这么久都不用再去充，这个大概就是1-2天就没了。你要是想下次有什么气味的话，又要重新充电，所以它不能持续的起到除味除菌的功能。然后这个呢我也说了如果大家有喜欢自制的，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像我自己毕竟作为家庭主妇也好些年了这些东西用时间久了，你也会发现它确实很环保，但是呢它也有我不能接受的点。像这种东西一用肯定是能用很多年的，所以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我个人还是很喜欢，而且充电还是很快的。关于冰箱除味这件事情我个人认为还是要定期的去清洁冰箱，擦拭一下然后呢这些除味的小工具呢也不能少。希望我的分享能够对你有所帮助啦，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